在这一场战上，他要想清楚他要获得什么东西。他早上6点钟，我和郑义朋友进来，跟林维洲、跟赖世宝进行协商啊。那我们可以从这次临时会，国民党和民众党都前后矛盾嘛。那临时会召集的话是依照宪法以及之前刑事法。那上礼拜20号会协商的时候，林维洲说他等他们隔一天再等他提出。那我们也看到，民众党和国民党联合提出临时会召集的题目，好的资料的，他们也提出来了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今天安排好今天要朝野协商，那我们朝野商再好好谈嘛。怎么说我们什么都不答应？那临时会坦白讲的话，从立法史上从来没有人临时会是这样搞法。国民党发动这一次史上最疯狂的，而且最不理性的来占领立法院，就是让临时会不能开嘛。那临时会到底要不要开？这个先谈嘛。那你一下的时候，你这样一挡的话，临时会都不能开了。那至于你所塑造出来的理由，只说的理由都可受公平的。尤其说要换监察院长，这种在政治上绝对不可能。你喊价这么高，代表这种大家冲突会到极致嘛，毫无妥协空间嘛。大家想一想，陈启的一生为台湾民主运动50年来从来没有离开过这种战场。那从党派时期、建时期开始，一直为台湾民主、人权、自由而努力，穷其一生50年来，才有今天的台湾民主的成果。大家在享受台湾民主的成果的时候，你用攻击性的、完全毫无道理的说陈启必须换掉，这个不可能接受的嘛。我跟国民党讲说，你的论述也要稍微有点论述。那你既然说要朝野协商，那我们也等一下要朝野协商。那朝野协商过去临时会都是这样嘛，朝野协商不行的话照程序走。过去民党再怎么样在的时候，立法史上从来没有人去挡临时会嘛，因为那时候后面还有很多法案要同意权，这是照在宪法上的规定，由于大法官释字632条。总统一定要提名，一定要行使的吧？难道你这样挡，我们就就考试委员也不要，监察委员都不要吗？不可能的事情嘛。所以希望国民党在这一场战上，他要想清楚他要获得什么东西。他假如这样一个非理性的，只有内部矛盾外部化，国民党现在他们想要挽留他们的气势，和高雄选举结合，那发展出来这种张启成要想想，他领导这个党是要怎么领导？你是要让这样一直抗争下去，临时会不能开吗？那有人会支持吗？这样的话，你国民党真的能够再站起来吗？所以整个都是要理性来面对嘛。过去民进党也是一样，从所有同意权行使上面，包括2014有10个监察委员被刷下来，是大家共同投票去决定的，从来没有人这样的党法嘛。所以我还是在这里呼吁国民党，你自己要想清楚，临时会可以不开吗？难道我们要一直这样对峙下去吗？这样对峙下去的结果是怎么样？有时而进吧。请大家理性来讨论，谢谢。